陛下圣安。免了。奸恶毒妇之礼，朕受不起。我大汉后宫竟出巫蛊祸乱，今日朕就要拨乱反正，除奸惩恶。太史令，臣在。你等史官负责记载历史，千秋功过，不得含糊。你们就秉持公正，给朕好好记下今日殿中一事一物、一言一行，以存后世，以儆效尤。诺。好，陛下也不召开廷议，就想枉加罪名于功臣身上吗？我倒想看看当今天子如何对待他的亲姑母，又是如何对待有功之臣。太史令，你可要将这些一字不漏地给我记下。想不到姑母还能如此理直气壮，朕倒想听听你口中的是何道理。有功者自有道理。天在看，史鉴在存，只怕你口中的功抵不过你犯下的罪。我功盖9天，何罪不能容？想起先帝在位，上有太子，下有兄弟10数人，若非我运筹帷幄，排除障碍，当今天子又怎能登上帝位？第一功，继承大统，辅主登位。记。好一个辅主登位，可惜有功亦有过。正因窦太主持功跋扈，动辄扰乱宫事，目无君上。第一过，居功压主，视为不忠，给朕记。陛下16岁登基，亲王中多有虎视眈眈、觊觎帝位者，全仗我这个姑母联系亲族，力压诸王，才有陛下的今天。第二功，匡扶幼主，安定社稷，给我记。陛下的祖母窦太皇太后双目不灵，待我这个女儿细心照料，替其分忧。第三功，东宫扶正，为母分忧，记。太皇太后贤德公正，为保你这个女儿，却多次无奈地为你掩饰恶行。瑞基身死，卫青被抓，都跟你脱不了关系，更别说你在外巧取豪夺，在内干预朝政。太皇太后甘父骂名，都一一亲情宽容。第二过，上母亲御，视为不孝，记。你筹谋毒计，与皇后同谋，为争宠残害嫔妃，又推罪于他人。第三过，害人谋私，不仁不义，记。为姬邀妹，恃宠生骄，我的所作，我的所为，全是为了敬君侧，保后宫之安宁。你保的是你自己的安宁，以巫蛊害人，在朕的饮食中下药，事到如今，还能振振有词？父亲，段宏，那巫蛊案到底实情如何？你说。刚才窦太主句句铿锵，功比天高，臣只怕直言会被误议论功臣。朕今日叫史官到齐，就是要真相大白。刚才有人恃功犯言，你又何惧直奏佞臣？那臣只有直言无惧。窦太主与皇后指使巫女楚服，以蛊毒加害魏夫人，令她神志失控。臣斗胆问一句，窦太主，良知何在？可有想过3位公主或因母亲病发而受伤害？那就是谋害皇义的大罪。当日皇上就曾被魏夫人病发失控所伤，那就是谋害天子，大逆不道的死罪。
这些全是楚服与仆婢的供词，绝大多数都是说被窦太主及皇后权势所迫，身不由己，罪证确凿。窦太主是否要臣一一在殿上朗读？不忠不孝，不仁不义，你的罪过仅荆楚之竹，犹不能恕，还敢自诩有功，你是功不抵过。太师令，记！这一字不漏地记于石剑之上。好一句功不抵过！就凭陛下所言，我毕竟还是有功的，那就请陛下把我所有的功算到皇后身上，过我一个人当，千错万错，都是我一个人的错。皇后心性单纯，是我这个母亲逼我女儿做出种种犯言逆上之事。母亲，臣甘心伏法，请陛下饶恕皇后死罪啊！母亲，是母亲不好，连累了你，强要你争气争宠，才落到今天如此地步。不是的，你就让母亲为你做最后一件事。陛下，恳请陛下赦免皇后死罪。就算皇后在汤水中下了点药，也只是想留住陛下在身边，对陛下情深一片，绝对没有丝毫谋害之意呀！请陛下念在跟皇后多年夫妻情分之上，别跟朕提情分。夫妻若有情，何以不知铁面君心？夫妻若有情，何以却以阴谋相待？陛下，不是的，你母女二人为祸后宫，罪无可赦，该杀！陛下是一国之君，君要沉默，何其容易！只是没料到，你对皇后竟如此绝情啊！绝情！你丧心病狂，加害他人，可有动过恻隐之情？看见他人受苦，只怕还欢颜对饮，庆贺奸谋得逞。你俩已自绝于情这个字，如今死到临头，还跟朕说情，荒唐！来人，把他们押下去！陛下，娇儿所作所为，只为留住君心，只为跟陛下长相厮守，天日可见啊！求陛下收回成命，求陛下收回成命啊！陛下，臣妾知错了，臣妾错了，陛下。陛下，陛下，就算你不念娇儿一片痴心，也得顾及太皇太后的心意吧。娇儿一直都是太皇太后的心头肉啊！你竟然用已故的祖母来压朕！臣不敢，只是想，陛下不是一向主张尊崇儒道吗？孔夫子有云：“视死如视生，孝之至也。”太皇太后若还在生，见到儿孙相残，帝后反目，她会有多么伤心？饶娇儿死罪，就是为太皇太后尽孝。求陛下存仁孝，以为太皇太后在天之灵啊！想不到你厚颜无耻道，搬出骨肉亲情来求活命，放任奸邪者作恶，何以存仁？由着后宫不宁，何以道孝？陛下，事到如今，臣妾自知罪大，不奢望陛下饶恕。但有一事，还求陛下成全。什么事？
求陛下让臣妾临死之前见魏夫人一面。陛下当初一句“有你就够”，欺骗了臣妾。陛下认为夫妻若有情，不会以奸谋相待。可是陛下正谋算了臣妾。朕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陛下说的是，可臣妾谋陛下，为的是陛下的情，以真情相待；陛下谋臣妾，却为的是他人的情，以虚情相骗。敢问陛下，两者之间是谁负了谁？求陛下不念公，不念情，也念当初许我金屋藏娇的承诺，让我见魏夫人一面。皇后万福。这可能是我最后一次听别人称我皇后了。你觉得我罪有应得是吧？也许真的是。我落得如此下场，你还恨我吗？其实臣妾对皇后从没有恨，只是不能不怨。臣妾自入宫以来，一直谦卑礼敬，不争不斗，却仍遭受巫蛊之害，险些丢了性命，让3个孩子失去母亲。臣妾只怨皇后愤恨太重，遮盖了本性。其实，你我之间的怨恨，不在愤恨太重，而是爱得太深。我怎能容忍要得到夫君的宠爱，就要先善待他的宠妃？我自小与皇上青梅竹马，却眼睁睁地看着他离我越来越远。这种无奈，你又怎能理解？一切皆已成空，想不到，身为后宫之首，大汉皇后，居然连自己的命运都掌握不了。如今我别无他求，只想知道一件事。祖母临终前曾说，留了一道救命符给我，我想知道，这救命符是不是你？是。那太好了，我现在就向你取来一用，不过不是为我自己，是为我母亲。求魏夫人救我母亲，免她一死。我陈娇这一生，除了皇上，还有皇祖母，不曾求过其他人。但今日为救母亲，我愿向魏夫人长跪不起。皇后，
从小母亲对我娇惯疼爱，嫁给皇上后，我眼里只有皇上，心里只想着如何讨皇上欢心，连身边的母亲都不曾关心在乎。直到今天，在殿堂前，我母亲为我求情，那佝偻的背影，那颤颤巍巍的步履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威风凛凛的窦太主，不过是为女儿操尽了心的老妇。母亲养我、助我，为我争名争宠，我却从未记挂她的深恩。相反，母亲却为了让我逃脱死罪，自揽罪责，归附待定，一心求死。你也为人母亲，为人儿女，应当了解我的心情。求你，让我在临死之前，这一份孝心，用你这救命符，免我母亲一死。求为夫人成全。万万不可！天作孽犹可恕，自作孽不可活。休想让朕开恩赦免！陛下，一个是陛下姑母，一个是陛下的正妻啊。姑母，正妻。觉得怎样？陛下的手为什么一直在抖？是动怒所致吗？还是病了？要不要传御医？手颤不是因为动怒，也不是因为生病，只是到了朕又该喝那紫金汤的时候了。他们对你施以蛊毒，是要取你性命；他们给朕灌迷汤，是要夺朕心智，要朕非得去见皇后，喝那紫金汤不可。陛下，这如今怎么能治啊？太医令说，还要一段时间，才能把这心瘾根除掉。陛下，这些朕都不能对他人说。子父，朕好气，想起你所受的苦，想到自己被蒙在鼓里，天天被皇后所摆布，朕就更气。口口声声青青子衿，悠悠我心，他的心竟然如此歹毒。都是臣妾不好，臣妾未能察觉陛下之苦，求陛下恕罪。你这罪，恕之何难？可他们却是罪无可恕。子父，你知道林中最可怕的野兽是什么？应该是猛虎吧？猛虎吃人。以前先帝问朕的时候，朕也是这么回答。可先帝却摇头告诉朕，最可怕的是毒蛇吐信。吐信小蛇比吃人猛虎更可怕。因为毒蛇阴质，防不胜防。你若看它柔弱便善心对它，它却会转过头来反咬你一口，吐出的毒汁足以置人于死地。所以一旦抓住它，绝不能轻放。臣妾明白，陛下深受其害，知道不该再多说什么。可是陛下既然提起先帝，倒让臣妾想起以前在乡间听到的一个故事，是关于陛下先祖父的。话说薄太后生病之时，孝文皇帝3年间，亲身侍奉清肠汤药，无一日安眠。先祖仁孝，感天动地，所以我朝素来以孝治国。皇后跪求臣妾，并非为自己求情，而是为母亲求生。臣妾深受感动。臣妾代为求情，不关乎对与错、罪与罚，
说的只是一个孝字。陛下承先祖美德，对太皇太后一直尊重恭顺，太皇太后也疼惜陛下，陛下与太皇太后祖孙情深，可知太皇太后临终之前，将遗愿托付给臣妾。什么遗愿？若有朝一日皇后招致杀祸，愿臣妾可以尽力保她一命。哀家就冒昧相求。太皇太后有何吩咐，请说。娇儿是其中最懂哄我高兴的，也最得我宠爱的，可也因此骄纵出她的刁蛮跋扈。子夫，将来她若做了什么大逆不道之事，但愿你能救她一命。太皇太后担忧皇后闯祸，却辗转托付于我，而不直接要求陛下发一道护身符。陛下可知其中玄机？哀家只怕下杀令的就是皇帝。彻儿是千古明君之才，可最容不下娇儿的就是他。既已君临天下，只怕他日一道圣谕，不说情分，只谈国法。皇后若出事，你就看在哀家的份上，保住她的性命，就当是还哀家的恩情。臣妾谨遵太皇太后之命。有你的承诺，哀家无憾了。太皇太后早料到皇后对你不肯罢休，终必惹祸，朕也必定不饶。普天之下，愿意不计前嫌救皇后的，唯子夫你。既然陛下已经了然，何不让臣妾信守承诺，圆太皇太后遗愿？陛下，大汉崇孝，因孝存则家和，家和而国兴。皇室乃天下万家的典范，求陛下为百姓做表率，赦免皇后与窦太主的死罪。圣旨到！大长公主刘嫖违长不道，挑唆是非，扰乱后宫，违念其功，着令其于唐邑侯府静思己过，永不得踏入皇宫。皇后陈氏失许无德，挟妇人媚道，惑于巫祝，不可以承天命，着令上其喜寿，罢其后位，退居长门宫，违感其孝，特与待遇如昔，以示皇恩。谢陛下圣恩。
的女儿生来富贵，一步步登上后位，却是一场梦。而那座檐牙耸峙、藏风聚气的长门园，我亲手献给皇上的礼物，何曾想到，却变成了关进我女儿的牢笼。能保住母亲性命，已属万幸。如今，连我也可以免于死罪，那更是恩赐。别无他求。只是今后一个关在宫外进不来，一个锁在宫内出不去，恐怕往后我们再难相见了。进宫高墙，远离尘嚣，且行且思，唯念母意。皇太后金安，陛下万福。免礼了。谢皇太后。魏夫人前些日子在皇帝面前慷慨陈词，一心为陈娇母女求情。臣妾只希望后宫风波早日平息，才有感而发。好一个有感而发！他们母女二人先前对你多番陷害，你却能以德报怨，真是贤德兼备啊！难怪皇帝会对你如此倾心。你的那些道理故事，不要只对皇帝说，也要说给哀家的乖孙女们听听啊。他们现在呀，正在殿内读书呢。稍后啊，你就带他们回兰陵殿，多讲些修身立德的故事，让他们也能明是非、懂事理。是。臣妾明日再送他们回来。魏夫人，你没听清楚吗？母后的意思是，往后就让亲母来照顾3个孩子。真的吗？你的女儿们每天都想着你，念着你，以后有你管教他们，哀家很放心。有你在皇帝身旁，真是大汉之福，后宫之福啊！谢皇太后。来，过来。但也不要忘了，以后多带他们过来走走，陪祖母赏赏花。这次也让你受了不少委屈，都因那巫女楚服从中作梗，才掀起这场风波。母后放心，此案儿臣一定会严办，该罚的罚，该赏的赏。巫蛊之案终于告一段落，真凶落网，主谋认罪，后宫恢复安宁。段宏、张汤奔走纠察，功不可没。朕即日封段宏为郎中令，统帅禁卫；张汤为太中大夫，定诸律令。着令段宏直指，张汤辅之，监斩巫蛊祸首楚服。巫女楚服妖惑咒诅，煽动内宫，大逆无道，恶行昭昭，罪不可赦，特处以腰斩，尝极刑之痛，再悬首于世，以儆效尤。时辰已到，行刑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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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斩我！不要斩我！我怕疼！不要斩我！我怕疼！放了我吧！放了我！你要替我报仇！
相斩，偿极刑之痛。狗皇帝手段如此狠辣，心肠如此歹毒，极刑对他，让他死得这么痛苦。卫子夫，你是何方妖孽？迷药巫蛊治不了你，你反而轻易取了他的性命。卫子夫不要得意得太早，天地为证，我一定要让皇宫永如宁日。我要让卫子夫血债血偿！子夫，你这2天总是心神不宁的，是不是病了？还是回去休息吧。我没事。姐姐，大哥生病了，大哥现在怎么样？现在躺在我们故居的小屋里。大夫说，大限将至。夫亦乐，平亦乐，天亦乐，苦亦乐，痛苦我们是一家人，心连心。安之乐之，其家其事，心善之间。夫亦乐，平亦乐，天亦乐，苦亦乐，痛苦同甘，安之乐之，其家其事，心善之间。夫亦乐，平亦乐，天亦乐，苦亦乐，痛苦同甘，安之乐之，其家其事，心善之间。夫亦乐，平亦乐，天亦乐，苦亦乐，痛苦同甘，安之乐之，其家其事，心善之间。其家其事，心善之间。子夫，你别再难过了。魏大哥已经大连，皇上派人把葬事办得体面，又恩准你在宫里守孝100天。我想，魏大哥泉下有知，也会很欣慰的。今天祭礼过后，你也节哀吧。逝者已矣，这我明白。你不用担心。那就好了。明月，你怎么了？明玉的好姐妹，无辜被抓到报室审问，她一直在担心她。是怎么回事？还不是为了那个巫蛊案，到现在还有人被牵连，有人被抓，被用刑恫吓，供出一堆人，就又有一堆人被抓。
不知何时才能结案。几天前，长信殿的司荣无端被抓走，到现在还没回来，估计是再也见不到了。听说要宁枉勿纵，现在宫里都人心惶惶的，不知道是畏刑还是畏罪。犯事者固然该杀，只怕无辜者也跟着无端受累。听说连金瑶都自杀了。金瑶，徐黎夫人身边的近身侍女。夫人，这汤不烫，正好入口。祭祀之后，我想去趟增城殿。徐黎夫人，快去叫人！徐黎夫人，快去啊！你为何还要救我呢？你可知道，我罪孽深重，我该死。为虎作伥，非我所愿，但我无可奈何。我绝不会这样谋害魏夫人。皇后是后宫之首，权比皇上，但要我去害人，恕难从命。先别急着抗命，看完这个，你再做决定。只怕你看完之后，反而哀求我，让你去呢。县令徐黎光贪渎王法，强害居延百姓，更负皇恩，罪该问斩。即日送。依刑律，这审案记录一经提交，若3日之内不能改供，便成为死案。只怪你兄长好事多为，不过要救他也不是没有办法。他的命在你的手中。我自私，想保住兄长，就任由金瑶下毒，险些害你丢了性命。我愧对你，愧对皇上。姐姐别这样说，你兄妹情深，我明白。当日魏长公主拿汤想喝，你故意打翻，是不想连累公主中毒。你这心思，子夫铭记。魏夫人，你如此宽宏大量，徐黎敏感妩内。姐姐，快起来！你无心害我，如今我也没事了，不会再追究。我们还是好姐妹，一如从前。谢谢你，可我大错已铸成，无法挽回。现在金瑶已畏罪死了，我早晚也会受牵连。与其不知何时被捕遭刑，每日担惊受怕，我情愿自己做个了断。姐姐，
姐姐。如画江山，壮哉，天籁之音，妙哉，与君同游，乐哉，神仙眷侣。聪明的子父，你至少可以接上一句“快哉”吧？的确快哉，与陛下神仙眷属，但此时却有很多人惶惶不可终日。哀哉！你我相约同游，朕一心想着与你畅游解忧，却原来你另有盘算。臣妾只是眼看后宫的奴仆嫔妃，因为太中大夫张汤的追查而惶恐不安，臣妾心里不好过。朕明白这次追查牵连甚广，可这事若不追查到底，杀一儆百，就是姑息养奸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只是此事已过去多时，皇后已废，罪魁楚服也被处以极刑，其他人即使有关，也有可能他们是被逼无奈啊。这段日子人心惶惶，已是惩罚，求陛下仁慈开恩，让无罪者心安，有罪者自省。陛下，巫蛊一事就此了结了吧？臣妾刚刚失去兄长，臣妾明白失去亲人的痛苦。后宫就是臣妾的家，后宫众人就是臣妾的家人，臣妾只盼后宫一家平安和顺，家人安乐。求陛下成全。朕同样希望后宫和乐共处。你花尽心思让朕出来，又恳切陈词，朕怎能不许呢？只希望朕所求的，子父也能欣然接受。陛下乃一国之君，什么事情说一句话就好，何以这样说？你知道朕一直想进边关，攻外敌。卫青向我自荐，欲带兵出征。我担心你刚失去兄长，会不舍。也罢，这事还待商定，一切仍得看粮草的征集、物资的调动，准备就绪再做决定。臣妾明白，无国便无家，要先国后家。何况卫青自小读书练武，进宫之后更钻研兵法，指望有志能伸。若能得陛下赏识信任，让其领兵，是卫青之幸，臣妾只会加倍开心，只会欣慰。好，朕果然没有看错你，也同样不会看错卫青。你放心，卫青将来一定驰骋大梦，名垂青史。大人，你是要去看飞鸾吗？今日一早，公主骑着飞鸾出去了。公主，今日飞鸾很神气啊，姿态矫健，更胜从前了。飞鸾，你今日心情特别好是吗？你最喜欢的两个人都来看你了。两个最喜欢的人，两个最喜欢飞鸾的人。我出征在即，临行前来看看你，可能有段时间就再也见不到你了，真有点舍不得。这是建功立业的大好机会，磨砺多年，就待此刻。
没有舍与不舍，只有能与不能，对吗，飞鸾？自从皇上有西征打算，我就加紧操练飞鸾。他如今已是神勇无匹，让他跟着你出征，驰骋沙场，必无往不利。飞鸾，你留下来陪公主，好吗？不可，外敌凶悍，多年交战，大汉往往损兵折将，败多胜少，有他伴你出征，我才安心。战场凶险，刀剑无情。飞鸾是公主最喜爱的，理应在公主身边，我才安心。若是想要让我安心，你就听好，既然答应过我，唯我牛马，就要保命回来。臣定不负公主厚望，凯旋归来，绝不食言。绝不食言。望弟弟出师告捷，为国扬威。保家卫国，男儿之志。今天我如愿了。姐姐别哭。姐姐是高兴，看弟弟穿上戎装，真的是威风凛凛，英姿飒爽。我想母亲和大哥的在天之灵一定会感到欣慰。见功名，显父母。大哥临终嘱托，我定不会忘。姐姐多年的寄望，弟弟更加会铭记。此次出征，我一定会竭尽全力退敌寇，安边患，振我大汉雄威。弟弟，出征要万事小心，毕竟战场凶险。姐姐放心，我一定回来陪3个外甥女玩囚车。是4个。姐姐，那也有可能不是外甥女，而是外甥呢。到时候我教她武艺，教她骑射，教她读兵法，将来治国安邦。何时出征？大概雪化冰融，桃开莺啼之时。好，那我就与姐姐约定，现在出发，黄叶落尽之前，就是我班师回朝之时。到时候便陪着姐姐一起等待我外甥出世。到时候我这个做妹妹的，一定和易叔叔备好酒菜，为卫青庆功。多谢。你要乖乖的啊，到时候舅父一定会平平安安的回来看你啊，啊！姐姐。前方快马急报4路大军战况，公孙敖遭遇敌军战败，折损7000人。卫青一定会没事的。前方传来战报，李广将军所领军队全军覆没。那有卫青的消息吗？这李广、公孙敖、公孙贺加上卫青，4路大军现在已折损2路。哎呀，
连李将军这样久经沙场的老将都全军覆没，那第一次带兵的卫青骑部，母亲，子父你放心，我是乌鸦嘴，说什么都不灵的，卫青一定会平安无事的。你别担心，先顾好自己的身子。快秋尽冬来了，你还是常常大汗淋漓的，怀着孩子反而体轻消瘦，我真担心你啊。子父，喜娘说的对啊，你这次怀胎异于往常，切莫忧思过度啊。是胎儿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但说无妨。哦，夫人无需忧虑，有些妇人呢怀孕之后都会出现这种症状，所以，是什么病？夫人患的是消渴症。消渴症。魏夫人，段大哥，是卫青有什么消息吗？暂时还没有。我还以为，我很担心他。卫青神勇无比，不比常人，他必能战胜而归。我担心的倒是你。易叔叔告诉你了。你怎么不好好爱惜自己？你关心卫青，卫青同样关心你。若他回来看见你这样，会有多难受，多心痛？我只是有时候口渴，多喝点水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真的？易大叔说劝不了你，你为何不肯服药治疗？那些汤药虽能助肾气，可是会伤害胎儿。易大叔说，若不治疗，腹中孩儿见长，病况会越见恶化，气血消弱，阳亢晕眩，甚至风邪入颅，轻则祸延半生，重则命危不治。这只是推断，只要注意饮食，心气平顺，我和孩子都会没事的。再说，有易叔叔在，他可以借助食疗来帮我补若易肾。大叔能保你周全，就不会向我唉声叹气了。可是身为母亲，明知治病汤药会影响胎儿，甚至滑胎，我怎能为了自保而罔顾孩儿的性命？可是作为你的兄长，我也不能眼睁睁看着你以性命犯险。子夫坚信，心善之间必得天佑。我会没事，孩子会没事。卫青答应过我，他会回来，他也会没事。段大哥不必再劝我，我心意已决。我知道我劝不了你，但我也不能任由你自作主张。段大哥，你想怎么样？禀告皇上，求段大哥不要，我实在期望自己的孩子出生，与他共聚天伦。我知道，但是为了你的安危，恕难从命。段大哥，求你有我吧。你不曾为人父母，你怎么会了解我的心情？或许我不明白你作为母亲的心情，但皇上定能明白作为父亲的感受。这件事由他来定夺，最合适。不，要我跪下来求你吗？皇上驾到！段大哥，我求你。参见陛下。参见陛下。起来吧，谢陛下。卫青寻访未获之事，已告知夫人了。臣已将今晨的军情转达夫人。子夫啊，塞外地域辽阔，人烟稀少，也许只是断了消息，不一定有旦夕之危。子夫，你身子不适吗？
宣太医令来。啊，不用了，臣妾只是忧心，没有生病，就不劳烦太医令了。可你频频渗汗，长热而抖，不像没事。臣妾只是心中焦灼，忧心难解。陛下，方才臣向魏夫人提及卫青一事，夫人既不安失神，恐怕现在需要的并非御医诊治，而是心药。你只管安心，朕不会看错人。卫青武艺过人，胸怀谋略，一定能平安回来。你不要过于焦虑，照顾着自己的身子。别忘了，骨肉相连。陛下说得对，母亲与胎儿血脉相连，夫人当竭力静心凝神，以保康泰。谢谢段大哥关心，陛下就放心吧，臣妾答应陛下，一定会好好安胎，为汉室再添个健康的孩子。此马体态矫健，挺拔不凡，昂首摆尾，奔驰间似能伏虎降龙，迎抗外力。昂首似嘶鸣，摆尾似挣脱，倒像是要拼力相搏，飞出困厄。其不顾一切之神态，想必临危不屈，永不惧死。其壮志豪情，必可冲出困境，得抒其志。母亲，香儿，公主，这是小君侯挑选的玉具。难道是平阳公主？冒犯冒犯，鄙人乃汝阴侯夏侯颇。素闻汝阴侯文采富珍，果然不假。公主过誉了。母亲，孩儿可以要这个吗？香儿最近勤读诗书，母亲就送你以作嘉勉。谢母亲。老板，我想再寻一间玉客，寓意吉祥，以助导妹妹弄璋之喜。诺。瞒不住了。孩子还有3个月就要出生了，能瞒多久是多久吧。你看你现在唇干舌燥，面色无华。唇干，我则多用点唇脂；无华，我则多扫些粉黛。但你关脉弦锁，阴虚内热，太医令一诊便能知晓。你总不能每次都叫侍婢回复说，去赏花了，已经就寝了吧？躲得过初1，躲不了15啊！子夫，魏青他终于有消息了，原来他是去伏击外敌，现在派人传回军情，说会乘胜追击，是捷报。太好了！
叔叔，我之前就对段大哥说过，相信心善之间，必得天佑。孩子会没事，我也会没事的。卫青答应过我，他会回来看我的孩子，卫青也不会有事。卫青这喜讯是上天给我最好的印证，我知道我一定能把孩子生下来，看着他健健康康的成长，易叔叔，我一定能做得到。你这份信心和毅力，最好也能打动皇上，否则中间若出现差错，我怕他接受不了。易叔叔，我知道你精晓卜卦。你想占卜？不，我想要一个上吉之相。陛下，魏夫人到了。子父进来。魏夫人金安。参见陛下。来，给朕祭身。诺。记得朕说过，但愿每天让你帮朕祭身吗？臣妾记得，得慕圣恩，已是上天宠眷，从不敢有此奢望。朕刚下朝，正想去兰陵殿，你就来了。臣妾闻得今日卫青的消息，心头大石中落，本想来谢恩，但陛下朝事繁忙，不敢打扰。边关军情瞬息万变，朕的确是劳心竭力。幸得有喜报，战况大好，朕才松了口气。想必你也放心不少吧？无论何时何事，能与陛下相依，臣妾已觉安心。说得好，那你记住，以后朕就是你的倚仗，无论何时何事，都不用害怕。因为陛下是我的倚仗，所以就不用害怕。当然。那臣妾有一事相求。怪不得今天嘴特别甜呢，原来是有事要求。好吧，你说什么朕都答应。真的什么都答应？你今天的问题怎么这么多？是，你说什么朕都答应。臣妾只希望，把孩子生下来之前，不以药物医治臣妾的病，以免影响胎儿。你说什么？你的病？你患什么病？还不要医治？情况究竟如何？启奏陛下，妊娠消可证，分上消、中消、下消。说关键。从魏夫人脉象来看，已经到了中消，随时怎样？随时可成下消之症，阳亢难降，晕眩频生。若风邪入颅，恐有性命之忧啊！你身为御医之首，怎会现在才知？陛下，是臣妾多次避开太医令的诊查。魏夫人患了龙疫，你有责任替她诊查。你见不到魏夫人，不会来向朕禀告吗？臣该死！陛下息怒，都是臣妾不好，求陛下别怪罪他人。朕要你们马上想出救治之法，保魏夫人周全。回陛下，
就知此病之药或对龙翼不利呀。那就用其他药。魏夫人此病严于怀孕，要治病，得牺牲龙翼呀。不可！你早就知道，所以才一直隐瞒朕。全部都退下！诺。陛下，臣妾能撑过去的。你没听见太医令怎么说吗？要不就……臣妾要这个孩子。孩子我们以后还会有，可你的身子……陛下。踢腿呢，你感觉到了吗？又踢了，他是在求生啊！陛下，请看。怎么给朕看这个？元亨利贞。易经中之四德，四德皆备，身之始也。吞，刚柔适教而难生；动乎险中，大亨真。虽有艰难，但生机更显。男儿迎之，大通以正，是上极之相。是你求的，想你也非问不知。难道是向谁拿的？不是求的，也不是拿的，是臣妾誊写来的。因为臣妾相信，臣妾这次怀胎，必定像这卦辞一样，若能固守真正，必可化难为吉。臣妾希望陛下能留住此妾，以正其中之言。你倒是能苦中作乐，化难为吉固然好。可朕宁愿你不受煎熬。臣妾不觉得是煎熬啊。陛下刚才说过什么？说陛下是臣妾的倚仗，无论何时何事，只要陛下在，臣妾都不用害怕。所以臣妾不怕。难道陛下反而怕了？子父，只要如这卦中所言，固守真正，坚毅不拔，一切艰难都会过去的。臣妾每天感觉到他在我肚子里面闹着动着，心里就越发的爱他，一定要把他生下来，好好疼他。臣妾有爱孩子之心，坚毅之志，安然度过的信念，相信自己与孩子都会没事，且有大福。陛下，急报！魏将军所领大军连连大捷，敌方溃不成军。好，我军现在已经直捣龙城。好啊！陛下，卫青有爱国之心，有坚毅之志，有必胜之信念，不就正好应了臣妾所言，能敌一切吗？这是本朝对外敌的首次大胜。你说得好。这信、义、爱，能敌一切。卫青必能大杀四方，扬我国威。臣车骑将军卫青，率外骑抵龙城，斩杀外敌700人，缴获各式刀斧剑簇。好，掠夺这些兵器。对于改良我军装备大大有利。卫青，这次你深入敌穴，大胜而回，朕定要好好赏你。此乃臣之本分，不敢言功，更不敢论赏。薛泽，臣在。此次大战，
公孙贺不获敌纵，无功无过，不赏不罚。公孙敖损兵7000，李广被外敌所擒，本该问斩。陛下，两位将军虽未能立功，但忠心日月可证。李将军更在迎敌中负伤，求陛下开恩。不过，念在二人忠心，死罪可免。薛丞相，你让二人以资抵罪。臣遵旨。谢陛下开恩。此战4路大军，独车骑将军卫青大胜，首次出征击倒龙城，鲁兵器，尽心竭力为我军筹划将来。今着封卫青为关内侯，赐府邸。臣谢陛下圣恩。子夫，今晚家宴的食材酱料，易叔叔已在准备。明月和巧巧都在配殿设席案备餐具呢。你今晚别再偷偷溜了，我们大家好好聚一聚，不但要贺弟弟安然而归，而且还建功立业。姐姐，我班师封侯回朝，那姐姐你呢？弟弟，我很好。弟弟英武自信，更胜从前了。可姐姐却瘦了。你觉得我好像瘦了，可我倒觉得内心丰足得很。弟弟应约而归，姐姐一定会信守承诺。弟弟在外打仗，可曾受伤？可曾经历生死？我却曾受伤，也经历过生死。可是，想着长安城里有我想见的亲人，想着对他们的承诺，想着他们在等我就熬过来了。我与你一样，想着关心我的亲人，想着还有3个孩子等着我去照顾，想着弟弟还要回来看外甥出生，我就能撑过去。姐姐坚毅又善良，一定可以撑得过去的。沈家，以后姐姐要是强撑着，记得要告诉我。我去厨房帮易叔叔忙。沈家真是我的好姐妹，有她陪着，我万事皆安。有一次我晕倒，沈家她以身护我，还弄伤了。那我应该好好谢谢她呀。你是知道的，沈家不是什么要报仇的人。你此次战胜归来，还得皇上封侯赐府，我想母亲和大哥泉下有知，一定会得到安慰。你也是时候该考虑成家立室的事了。多月不见，飞鸾倒更神采飞扬。魏将军也不遑多让，首战就能得胜，真是智勇双全。假以时日，一定能出将入相，位极人臣。有魏将军在，真乃我大汉之福。能得皇上和公主如此的信任，臣自当是竭尽全力报效朝廷。那就好，不枉皇上对你器重多年。也是为了报效公主提携之恩。我离开这段日子，飞鸾有没有好好照顾自己啊？飞鸾的生活一如往常，可能是见不到你，心里面总有些担心。可能是怕你沙场凶险，征人难再见。飞鸾多虑了，臣答应过公主，定会凯旋而归，绝不食言。
话虽如此，但将军曾施音讯，大概飞鸾也以为凶多吉少。我则不禁懊悔，如果当日我能够坚持让飞鸾陪你出征作战，也许能更添将军的神勇，化危为安。其实助我转危为安的，不是飞鸾，而是公主你。战场的确凶险，臣也多次身陷敌阵，只是记得不能辜负公主厚望，也记起我要留着这条命回来，为公主牛马。就是为了留下性命回来，为牛为马，臣才可以重燃斗志，杀出重围。要不是公主，臣可能早就成了荒漠孤魂，更遑论有今日首战功成了。何必再言为牛为马？只要以后岁岁月月相伴相随，就心满意足了。进到热水里待用，快！用力！快点！用力呀！快去，快去呀！快去拿水来，快！陛下，呼吸，呼吸，好。用力，再用力，用力，子夫，用力啊！呼吸，用力，子夫，好，再用力，易大叔，再用力，你看能化险为夷吗？魏夫人患病以来，从未用药治疗，已达下效。此时生产，对她来说，怕是太难。不，姐姐向来坚毅过人，用力呀！一定不会有事的。陛下，陛下，魏夫人恐怕要难产了。若胎儿再不顺利出生，魏夫人跟胎儿恐怕都难保。陛下，在这危急关头，两者之间该如何取舍？请陛下明示。陛下，臣妾相信必能度过此关，但万一有何不测，求陛下先护我腹中骨肉。陛下，这孩子是龙翼，也是我的命。我希望他能平平安安的出生，求陛下随我所愿吧。陛下，保魏夫人还是保胎儿，如何取舍，请陛下决断。这两个都要。陛下，陛下，到底怎么了？快说！陛下，魏夫人身体实在虚弱，已经昏过去了。汝意已经想尽办法，但仍是难以接生。如此下去，恐怕母亲与胎儿都难保。望陛下早做决断。若两者难存，如何取舍呀？保魏夫人，诺。大汉历代先祖，求保魏夫人度过此关，母子平安。期盼施恩的得福果，必得的成必业。魏夫人再无灾劫，
将来母慈子孝。你们听，鼓声，是鼓声，是鼓声啊！终于还是生了，果然是得福果了。谢谢大汉先祖，拜见皇太后，恭贺皇太后。免了，免了。恭喜皇太后，小皇子聪明懂事，一知道祖母来看他就不哭了。孙儿果然跟他父皇一样的英气，将来也一定会像他父皇一样，文德武功，成为一代明君啊！皇帝放心，魏夫人仁德皆备，必定安好。子父，谢皇太后。子父，陛下放心，臣妾撑过来了。谢谢你以性命相搏，为朕诞下皇子。是皇子，是托皇太后和陛下的福。朕终于有一个皇子了，朕要全天下同庆。白民，在。命太史令拟圣旨，赦天下。再传朕口谕，叫东方朔书梅柱，告慰先祖。诺，贺陛下大喜，贺陛下大喜。魏夫人命奴婢送来3招的物品。夫人说，若有什么不足欠缺的，她会安排人再添。我所需要的，魏夫人都已经安排妥当了，哪还会有什么不足？如今身在这冷宫之中，也只有魏夫人惦念我，我真是……帮我带几句话给魏夫人吧。那天我在这里，听到宫里传来鼓声，久久都没有停，想必是天降皇子了。是的，你就替我祝贺魏夫人。积善者必有余庆，果然，那就祝魏夫人早日登上枝头，与皇上凤凰于飞，琴瑟和鸣。诺。魏将军，段大哥，公孙兄，魏兄弟，你首次出战即骁勇无匹，而我却本应出战，多亏有你，助我以资抵罪。魏兄弟的恩德，我不会忘记。公孙大哥曾经救我于危难，我们本来就是出生入死的好兄弟，何须此言？请。魏将军，真是仁德谦和呀！听闻魏将军在战场上身先士卒，却谦让功劳，令军士同得功勋，贤名远播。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请问足下使？在下汝阴侯夏侯颇，刚来长安，就听闻将军迁入御赐府邸，特来祝贺。亲见其人，果真叫人敬佩啊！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平阳公主到。
参见平阳平阳公主。公主亲民，臣无以言谢。将军客气了。将军出战告捷，扬我汉室威名，理应来恭贺。打开来看看。公主送臣如此厚礼，臣愧不敢当。此马活灵活现，好精美啊！此马体态匀称，比例适中，比起当时的草图来，真是更生动百倍。慧慧奇语，振翅而出。看来他确已解困。不但德书其志，且有攀登青云之势。正合祝贺将军出战告捷，也期盼他日能再显威风。谢公主。魏将军到。皇太后万福。魏将军不必多礼。谢皇太后。关内侯府住的合心意吧？承蒙圣恩，臣一切安好。谢皇太后关心。果然是英雄出少年。你为我大汉雪耻争光啊！幸得皇上多番提拔，臣才有机会建功立业。你之谦卑懂上进，真不愧是好姐姐教出来的好弟弟。一个福泽后宫，和乐一家；一个骁勇善战，护国灭敌，实乃我大汉之福啊！承蒙皇上厚恩，让我姐弟二人得以光耀门楣，臣必誓死以报。谦卑之余又知感恩，好。不过这礼数方面，你们姐弟二人已今非昔比，你手握兵权，魏夫人亦离后位不远。今后你们不得不谨言慎行，不然……想必皇太后担心的是坊间关于臣和平阳公主的流言，但臣保证，与公主绝无苟且之事，请皇太后放心。这个哀家当然放心。哀家还会不相信自己的女儿吗？可是平阳侯病逝的时候，坊间已有流言说你与平阳有染。如今流言更甚，竟指平阳要与你结亲，是想联合你与魏夫人在朝中宫中的两方势力，意欲谋反。皇太后，这简直是无中生有。公主真心实意为皇上分忧，怎么可能与臣勾结，意图不轨？这简直是荒唐！行于众人前，众人必议之。谣言不实，也能辨真。各方诸侯早就虎视眈眈，若有人以公主勾结外戚，图为谋权做借口，一生进军侧，群起入京，又是一场诸王内乱了。你明白吗？加上外敌刚刚战败，必会伺机报复。这时候内外失据，大汉示威，哀家的平阳公主岂不成了千古罪人了？平阳先献子夫，后又举荐你，若一个生子封后，另一个建功封侯，还与他这个公主联姻，不正中了坊间说他统后宫、掌兵权的谣言吗？子夫贤德，又为皇帝诞下皇子，哀家当然希望他做皇后。可是，若你再跟平阳，到时候
说平阳无心谋魏，也是百口莫辩了。于公如此，于私呢？你之前是平阳府的马奴，这种牵扯，能不成为朝中宫中的笑话吗？哀家期盼女儿能得到幸福，可要是落到遭人嘲笑的境地，又情何以堪呢？若有人以公主勾结外戚，图为谋权做借口，哀家的平阳公主岂不成了千古罪人？你之前是平阳府的马奴，能不成为朝中宫中的笑话？臣妾代表后宫众人献舞，以贺皇室喜得皇子。平身。好，这个皇子来的真是时候，我大汉真是喜事连连呐！哀家能亲眼目睹，满足了。母后能得孙儿，却是大喜之事。但这全凭魏夫人的信义，一对子女的爱。魏子夫上前听旨。魏子夫慧齿兰心，和睦恭维，婉顺贤良，延绵皇嗣，懿德嘉行，足以母仪天下。即立为后，择日册封。谢皇太后，谢陛下隆恩。平身。谢皇太后。恭喜魏夫人册立为后，祝陛下和魏夫人日月长存，福佑天地。恭喜母后陛下喜得贤后，魏夫人可喜可贺。姐姐贤淑温厚，弟弟智勇仁德，魏家可谓一门双杰。多谢公主夸赞。段宏，臣在。段宏是朕的重臣，又与你有兄妹之谊，这次的册封大典就交与段宏筹办吧。臣遵旨，臣定会替陛下和魏夫人尽心筹办大典。陛下，臣有事请奏。要奏何事？臣想请陛下为臣赐婚。关内侯英伟，理应配佳人。快说，心中佳偶是谁？朕必赐婚。臣心中的人是与我姐姐相伴扶持的沈家。听说你二人早在平阳府相识，算是相知情厚。沈家端庄贤淑，手巧能干，与你匹配，朕准了。臣卫青，奴婢沈家，谢陛下圣恩。
平身。恭喜魏将军，恭喜魏夫人，喜上加喜。多谢大家的祝福。姐姐，怎么之前没听你提及会向皇上求赐婚？哈，姐姐不是一直希望我成家立室吗？这么做不是正合姐姐的心意吗？为什么是沈家？皇上说得好，沈家与我从小相识，相知情厚。再说她端庄贤淑，手巧能干。你能欣赏沈家，真对他有情，我当然高兴。可是我知道，当年你曾经断然拒绝他的情谊，只视他如妹妹。卫青，兄妹之义不同男女之情。姐姐，我拒绝他，已是多年之前的事情。此次卫青经历生死回来，竟仍从沈家的眉目之间感觉到他的情谊。当日我听你说他为了救你而受伤，我竟感心痛，才惊觉，其实我对他早已有情。是吗？可是当时我没见你流露出丝毫情意。情谊是深藏心中的，为何要表露出来呢？或许是从前年少无知，不知道情为何物，可现在我在不知不觉中已对沈家动情。那平阳公主呢？这与公主何关？公主对你我有恩呐。没错，公主之恩，卫青可以用性命相报，但是那只是感激她的知遇之恩，并无其他。更何况公主之孙理应以将相门侯世家相配。看你如此情急意切，难掩激动，难道让姐姐说中了吗？姐姐，你虽然聪慧，但并不是我，怎可认定我所爱的是谁？我与沈家两情相悦，我不能负他。弟弟，你对沈家是爱，是怜，还是怕谣言所指公主与你结亲？是想联合你的军权和我在后宫的地位意图不轨？弟弟，如果姐姐封后会影响你的决定，那这个皇后，姐姐宁愿不做。不做皇后？姐姐，你可知道这样做的后果吗？皇上对你情深似海，你岂能负他？再说，你这些年来受了多少苦？由初入宫到今天，你遇到过多少次危机？哪一次不是凶险非常，性命堪忧？如今虽然平安度过，但是往后一定还有新人入宫。如果你不是身在后位，如何自保？如何保护你那些尚且年幼的孩子们？如此看来，我封后真的是你娶沈家的原因之一了。弟弟为了护我，多次以身犯险，这一次，姐姐怎能贪图名位，牺牲弟弟呢？为了弟弟，刀斧加身我也不怕。弟弟一定要选择心中所爱，才是真的为姐姐好啊！像我卫青，领兵士万骑，出大漠，戎城血拼，于刀光斧影中未曾皱眉，于生死相搏间未曾退缩。外敌尚且视我为彪悍将军，姐姐今日竟视我为皇口小儿，连娶妻都不能自己决断了，要让部下士卒得知，我这个将军该如何自处，该如何在军中发号施令？
但是，若以皇后身份，臣难以抗命；但若以姐姐身份，弟弟想告诉你，我与沈家两情相悦。沈家温柔体贴，与我性情相近；公主位高好强，岂会是我所爱？请姐姐不要多生事端，令我受皇上责难，令我被天下人和将士耻笑。子夫这曲闲写演绎，声声踌躇，心中有事。臣妾，子夫，来，过来。你快是朕的皇后了。夫妻间不是该有乐共喜，有忧共愁吗？子夫所忧，为夫愿意分担。陛下温婉一言，承诺重比泰山，子夫早已满足，其他一切也不用计较了。看来你是话中有话呀。想当日，陛下给子夫结罗印，说愿与子夫做一对互相扶持的平凡夫妻。这些年来，我们虽未平顺，但是相知相爱，比一般平民夫妇还要亲密呢。这当然。所以朕要你当朕的皇后。陛下，正因为已经相知相爱，当不当这个皇后真的不重要了。什么？相知相爱，全在乎心，不在乎名位。既然有心，就当正名位。难道子夫认为，外面的风言风语，比朕的心更值得关注吗？那些好事之徒，或因妒忌你受朕宠爱，或因不满姐姐势大，谣言惑众，你何必放在心上？陛下是明君，既耳听八方，又心下清明。对于这些诬陷之言，当然全不在意。可是子夫害怕荣登后位，会给至亲招来非议。毕竟人言可畏。朕就是不畏。当初朕新立为君，姑母与陈皇后外戚环伺，但是朕宁愿顶着压力选择带你进宫。朕就是无论如何也不要委屈自己心疼之人。我们努力了多少年，过了多少关，终于可以成就婚盟，是如何难得。子夫，你能为了朕同样不为吗？朕是真的想你当朕的皇后，共享朕的尊荣，朕的一切。
陛下。何况，你不是一直盼着一个和乐后宫吗？朕也一直盼着，子夫在后宫，朕在前庭，一起共患分忧，共尝喜乐，然后看看，是你的后宫够和乐，还是朕的前庭够繁昌？子夫，肯跟朕比一比吗？臣妾想，想就够了，其他别管。臣妾当然希望与陛下一起同甘苦，共喜忧。臣妾也希望所有的人都可以在所爱的人身边。弟弟想告诉你，我与慎驾两情相悦，情投意合，那平阳公主位高好强，岂会是我所爱？姐姐今日竟视我为皇口小儿，连娶妻都不能自己决断了。请姐姐不要再多生事端，令我受皇上责难，令我被天下人和将士耻笑。子夫，怎么站在这里出神了？没什么，彩霞。哎，你刚刚才康复，小心着凉啊。来。谢谢你，这么多年来细心的照顾我和几个小公主。哪怕你近日就要出嫁，要去筹办自己的婚事，连夜也还要做不冤给他们，让他们开心。往后，你看，飞高了，对不对？你怎么跟我这么客气了？是不是舍不得我啊？你放心，皇上赐了我宗籍，就算我嫁了出去，也可以经常进宫，探望和照顾你们呢。我们这么多年姐妹，你很快就要出嫁了，而嫁的还是我最亲的弟弟，我很高兴。只是不知道，这是不是一段良缘呢？我只是一个普通女子，能嫁给一位关内侯，还是一位将军，这当然是良缘了。更何况，他是我心中所属。好高啊！一只小小的不冤，竟然可以在青天怀抱翱翔，已是福气满盈。我满足了。可是不冤，只能随风而起，随线牵扯，往往苦乐只能握在他人手中。好，小公主们别着急，我让她再飞上去，好不好？就算它掉下来，不冤总算曾经接近过青天，无憾了。对于我来说，青天只要肯让我接近，已经是天赐良缘。我一定会努力，让青天明白我的真心，任我倚天飞翔，
生死相依。我去帮他们了，沈家，我想我一定会幸福的。子夫，你祝福我吧。你一定会幸福的。嗯。永远牢记对公主的承诺，一生为公主牛马。桃之夭夭，灼灼其华。之子于归，宜其室家。可这要出嫁的女子，不是我。公主，什么事？皇太后有请。公主万安。皇太后金安。来了，快过来。你眼光好。快帮母后选一套贺礼。这些都是母后的珍藏，不知谁有这等尊荣，得到母后赠送？不就是卫青的妻子吗？卫青是功臣，又是亲戚，礼数可不能少啊！你帮母后选选，等一下再带母后送去给沈家。为何要我代送？难道又是为了澄清外面那些谣言？那些谣言，幸好你弟弟不信。若因避嫌而不册封子夫，可就失去了一个贤惠的皇后啊。子夫不日封后，他弟弟卫青又另有归宿，谣言自然就不攻自破了。最重要的是，你与彻儿的姐弟感情不为谣言所动，子夫与彻儿也能继续夫妻情深，母后就安心了。卫青这婚事，母后必定称心，想必母后少不了推波助澜吧？你这是什么话？他的婚事岂由母后说了算？当日卫青当众求你弟弟赐婚，你不也在场吗？母后哪有只言片语？其实，母后也有些惊讶。现在回头细想，子夫一直视沈家为好姐妹，早前子夫怀孕。沈家又曾舍身相护，保护子夫母子，如今结为姻亲，也是自然的。好姐妹。再说，她们也全是你引荐入宫的。现在姐姐封后，弟弟封侯，沈家以前守候子夫母子有功，以后也是为侯夫人。他们风光，也为你添荣耀啊。你弟弟感激你的大功，姐弟情分更厚更浓，你应该开心才是。你看，这个如何？送给沈家合适吗？但沈家毕竟是士婢出身，这么华贵的事物，沈家他怎相配？纵使沈家不配，但凭着与未来皇后的情谊，与皇后弟弟结亲的缘故，就匹配了。如果你觉得这些全都不合适，那你就另找一套得体的，替母后送去。好歹她出自你平阳府。
你不欢欢喜喜的将礼数做得体面，就有失你大汉公主的风度。母后，这也是为了你好啊。谢公主，我们家儿何德何能，得皇太后如此厚待？其实赐什么对我们来说都是一种恩赐啊，我们哪会挑三拣四的？不过李伯恐怕会失礼于皇太后和公主。卫青现在已经是关内侯了，我们又是公主提携的，要是妆脸太少，怕人见笑，也会损了公主的体面。不过说到底呀，嘉儿能有今天，都是托公主的福。这贺礼都是公主的心意和恩典，赐什么嘉儿都喜欢。皇太后送的贺礼，当然不会有失身份。不管怎么说，沈家也是未来皇后的弟媳。就是，未来皇后的弟媳，就连我这个当母亲的都没想过女儿能有这么风光啊！是叫人意想不到。话虽如此，嘉儿这些年来尽心尽力的服侍子夫，这回也算是她修来的福气。如今，子夫与沈家的感情，比在平阳侯府的时候还要好吧？那当然了，子夫对我们嘉儿好，我们嘉儿对他也是掏心掏肺的。公主你也知道，子夫怀小皇子的时候有多危险，那次他几乎晕倒，嘉儿怕他受伤动了胎气，命都不顾了，立刻垫在他身下，结果被子夫压得一身是伤。你说这孩子傻不傻？保住了小皇子，沈家该受大赏吧？是啊，子夫确实说过会报答嘉儿，可真没想到报答嘉儿的是一段好姻缘。幸好卫青最听他姐姐的话，这线才能一牵变成。如今呢，子夫跟嘉儿真成一家人了。看来卫青这桩婚事要多亏卫子夫了吧？是。以后你要好好照顾自己了，别难过，别念我。既然不再相见，两节相望就好。什么两节相望？参见公主。你以后不来看飞鸾了？实在是有些忙。是啊，要忙着筹办婚事。我还为恭贺将军即将新婚之喜。多谢公主。等你姐姐封了皇后，你成了国舅，就双喜临门了。人登青云，弃旧图新，都在所难免。飞鸾这个故友，确实忘记也罢。既然喜事重重，将军却为何在这里独自一人，孑然失落呢？我并未失落，只是因为最近忙着婚事，不能照看飞鸾，心感愧疚而已。你是为了不能够照顾飞鸾而有愧，还是为了违背当日唯我牛马的诺言，还是为了违背平阳侯临终之前的托付，还是为了
违背心中所爱而有愧啊！卫青牛马之诺不敢舍，君后托付更不敢弃。不论何年何月，不论卫青身在何位，只要公主一声吩咐，臣一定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你的心到底……卫青只是赤胆忠心，只为报答公主的知遇之恩罢了。既然只为报恩，而非有情，你又为何在这里眷恋流连？这桩婚事是不是另有原因？卫青并无流连，婚事也是出自臣本意。当真？你看着我再说一次。你看着我，你为何而娶？臣的确是为爱而娶。为爱而娶，的确是。你最疼爱的就是你姐姐，你做什么都是为了她。翻马车，伤寒烟。擅自离宫，为了他；多番有求于我，都是为了他。如今连自己的幸福也割舍，都是为了你的好姐姐能当上一个美玉流芳的皇后。请公主不要妄加揣测，求公主忠心成全，不要再为难卫青了。那我就祝卫将军夫妻和和，更祝魏夫人安安乐乐的做个名垂千古的贤后。公主保重。你让我来是和你练剑，还是与你性命相搏？松手！卫青，你醉了，放手！放开！卫青，你疯了！我疯了，我倒真希望自己疯了。如果疯了，我就不会难过；疯了就不会想起他的面容，他刺人的话。我其实单单为了姐姐，其实更是为了她。我说，为爱而娶，可他却不知道。我所说的，就是他。他与我在一起，只会被众人重伤脱马。他的一片清心，会被说成是扰乱宫廷的祸国妖孽。你是在说公主吧？而我的出身，只是他府上的一个小小马奴，怎么配得上他？他该有一个温文尔雅、皇亲望族，不用在战场上拼命的人相伴一生。卫青，你醉了，让我醉死！拿！卫青，事到如今难过已无用，为了所爱所惜的人，把一切藏于心底，默默守护着就好了。我何尝不是这么想的？可是我让他伤心了。我
的心好痛，好痛。事已至此，你身不由己了。我只想问你一句：沈家姑娘又如何？沈家，她会是个好妻子。她一心向我，无论是亲情还是友情，我对她也始终是友情。我会好好待她，不会让她受委屈的。既然你已想得透彻，就放开怀抱，顺势而行。既已提亲，就贯彻始终；既已具爱，就彻底忘情，让所有关爱你的人都能够安心就好。段大哥，我真的很佩服你。想当日，你说走就走，回来之后，把一切都放下了，多洒脱！我真希望我也能做得到。若别无他选，放不下，也必须放下。